道菜是和合本楼炒蟹仔。对，这个我广东话讲不好，广东话讲出来不好听，国语我也讲的不标准啊。这很好吃，因为它用了这个肉末 ，OK， 就肉末，其實我們家鄉嘅肉末啊，就是好入味，入晒味啦，同埋啲蛋炒埋一齊咧。你睇啲蟹仔咧都係好點講啊？麗陽，你應該點嚟形容啊？嚇？啊，就一看就很有食欲嘅，色香味俱全啊！色香味俱全。我也來說一句，來拉一個。麥街17號和合。曾經喺2022年得過一個獎，呢個獎喺飲食界啊，每年得5間店可以拿獲獎，然後這個每天都有人排隊，你看只是一個地下室，這都每天都這麼多人排隊，對。唔識講嘢。本樓石螺，就是它的sauce是自己特別的，嗰啲醬咧就係自己調嘅，獨一無二嘅，醬是自己調嘅。蝦龍利球都係本樓招牌菜，龍利特別大。嗱，即係選料好上乘啦，對，選料很上乘，就是龍利特別大，勝瓜啊！我最喜歡吃粉絲了，這是我們家鄉的粉絲，啱晒。裡面有些什麼呀 ？OK， 你一看就是粉絲了，它的主打就是粉絲，然後有合掌瓜，係咪合掌瓜啊？啱晒。節瓜，雞蛋，好像還有點蝦仁、鮮米，哇，一睇就好。地道的廣州菜，廣東菜呀。這是很傳統的菜，可是永遠都不會太對潮流的。就我們廣東人呢，就是過年一定要吃粉絲，長命百歲。OK， 就是芋頭很好，所以這粉絲是必備的，對，是新年必備菜的。OK， 也是沒有來新和合吃飯了，上次吃的那些石螺哇，還是很懷念。OK， 那我們現在跟負責人王明先生談一談，好像你們去年獲得一個獎啊。對，我們去年的時候獲得那個叫 James Beard， 是一個大獎。一個大獎啊？對全紐約有6家餐館，我們是其中一家。哦，哇，那比米其林更難得啊！ James Beard 他說這個獎是好比美國的奧斯卡，就是那個奧斯卡。那是比米其林還要厲害的了。餐飲界的奧斯卡，對。如果你上網去 search 一下就知道，他說這個 James Beard 的獎跟就是餐飲界的奧斯卡。然後我們這家店開了新和合飯店，1976年開了。1976年。對，我們首先有一家和合在這邊的，以前是因為1938年開的。因為那個時候都是做老外嘛，然後做老外的話，所以他那個餐都是做老外。到今天還是那些老外在排隊啊，真的每天都排隊啊，哇！後來1970年以後，越來越多的中國人進來，應該聽他們說1966年嘛，我那個時候還沒有出生啊。Kennedy 上台做總統，然後他開放移民了，然後很多中國人移民過來，他們又開了這一家新和合飯店，就做那個老式的廣東家鄉菜，跟現在的粵菜不一樣哦，現在做那種像香港的粵菜，新派的粵菜，然後我們那個時候做的是，因為1960幾年、1970幾年的時候。中美的貿易不是那麼像這樣子發達，然後他就用本地的東西去做，然後就做這種本地的家鄉的菜，好像石螺啊，石螺美國有生產啊，有出產啊，龍利美國也很豐富。龍利啊，炒龍利球好正喎，對。螃蟹，軟殼。螃蟹那個也很豐富，所以他們那老一輩的華僑，他們就想出來，他們那個時候很喜歡研究啊，就做了這個石螺
就是整个唐人街就是我们做的这种 sauce， 然后还有那个螃蟹，用那个肉末跟那个鸡蛋炒的。哦，台山炒啊？不是，这个是我们叫本楼炒。个本楼炒。因为外面都很少吃得到这种还有那个龙利球，也是我们那个著名的菜，也很出名啊。那个龙利球都是本地的菜。到后来还有那个螺片啊，家乡粉丝啊，就是我们做那种是跟那种现在新开的新派粤菜不一样，我们是做那种老式的，有一种传统的情怀在啊，对。所以现在都很少了，很少。以前应该20年前也比较多，但是今天的话，好像都没有几家做这种，这种我们叫杂碎，杂碎又不是杂碎，就是这种叫广东菜吧，应该广东的老式广东菜，老式广东菜。所以你看1976年到今天已经50年了。我特别喜欢听你讲那个1937年你们同乡有50位同胞在众筹这个故事对，这个故事。这家餐馆是怎么来的呢？它是1938年，就是打完，就是1938年嘛。然后我们那个家乡几个同村的兄弟就打算开一家餐馆。但是那时候你看中国人很小大家也没有什么钱，然后他就有几个人带头，找了几十个人呀，放一点钱进去，就是说1000也有，几百块也有。然后他们那个时候刚开的时候，他们连租一个铺位都租不起就租到那个 basement 里面去。对，所以 OK 租到那个 basement 里面去，就1938年就开。那个时候他们就做那种很 basic， 就是很基本的东西。但是那个时候中国人少老外多，所以他是做那种叫杂碎，就迎合了那个美国人那种口味，所以现在你看开了80多年，到今天老外还是要排队，真的排队。对麦街17號。对，这种就是做那种老外的菜，什么芙蓉蛋杂碎甚至国内有一个电视台来说做访问，他说杂碎做到菜，他在法拉盛问了很多餐馆，大家都不清楚然后他跑到我们这边来做了，所以我就做给他看了。因为这种餐就是中国人骗老外的，他们说是他们是对，但是老外就很喜欢吃，就是用本地的菜，每样用一点，就是炒一下，这样叫杂碎。所以这个餐馆1976年的时候，中国人越来越多，我们就开了这家餐馆。然后开了这家餐馆以后，我们就做那种家乡的老式的菜，家乡粉丝龙利球炒石螺就本楼石螺，那种说是特别的，还有螃蟹龙利球就做这种东西。所以到今天已经开了差不多50年了。哇，对也是满座。我们刚才进去里面看的是满座的，对。所以可以参观一下。满座。好像我们这边很多都是老顾客，因为毕竟开了50年了嘛，所以我们以前的时候是
开到天亮啊。我们早上10点、11点开到第二天的6点钟啊，在疫情以前，但是疫情以后嘛，就是做工的人很少，现在很少人做，也没有人想做晚上，所以现在我们没有做宵夜了。以前我们是开通宵，就是开到我们以前是早上的11点做到第二天的6点，两家餐馆都一样。所以现在就没有做到通宵了，然后对很多都是如果听他们说，现在来了30-40年的人，然后基本上都来过这里吃饭，因为以前唐人街法拉盛很少人啊，不管也很少人，所以他们上了飞机，第一站就是在唐人街，或者他们会开车接了飞机来唐人街这里吃饭，然后我们这里开到天亮了，所以他们晚上啊11点、12点过来这里吃，对，是这样的。都是满座，现在7点多还满座的，满座，全院滿，全線滿座。新店都有50年歷史啦，喺乜街15號。喜歡這個炒肉碎啊，然後就放在跟螃蟹一起吃，係咯，好正啊，正到不得了啊！呢度做咗幾多年啦？30年啊！姓咩㗎嚇？姓姚，我嗌我做老表。啊，老表，姚老表啊！多謝你哋支持。一定啦，好食啊，真係好食啊！好，多謝你。喂，呢個揚州手環點啊？足料喎，係嘛？足料，都冇咁多。我嚟到和合飯店。幾年前我在這裡拍過一個視頻，1萬多點擊啊，破我的記錄啊！但是吃完樂好，那時候還在門口吃。對，老字號他們1930幾年離開了，差不多100年歷史，這值得來，來進去。滿座，石螺係軟近前嚟嘅，因為佢嘅sauce係特別調製嘅，淨係佢哋。獨家就像我們四川菜，你說要炒個回鍋肉，對吧？好，就是越簡單的菜就越考手藝，對，一看就很好吃。哇，他們家的菜都很清淡哈，原汁原味的啊。